为什么现在的人们总说生活越来越好，年味儿却越来越淡？来来来，听听这只年夜饭上失宠的砂锅，它肚子里疑惑和委屈。兔哥，兔哥，兔哥，这春晚也不到尾声了，我这心里老有点不踏实啊。你别管我这吃啊，兔哥，路虎虽然走了，但我总觉得吃啥味道啊。嘿嘿，二姐，六叔，新年好啊。我emo啊。怎么了，小姑？大过年的你emo什么呀？哎，想我姑也是吃过见过的，10年前我就炖过南日鲍鱼，这几年开始环球旅行，什么澳龙啊，阿拉斯加帝王蟹啊，哪个我没有炖过？虽然咱是个福建锅，那也是明天的新的哇，这不挺好的吗？哎，虽然哦，我肚子里炖的东西越来越丰富，价格哦也越来越高，但是啊，就感觉过年呐、啊蛮有味道的。有没有可能你没放盐？福建人吃的是比较淡。这不是重点啊，我说的是年味儿。具体说说。以前顺便炖点啥，大家开锅对我望。现在山珍海味轮流下，就会三口人人吧。小郭呀，先喝杯铁观音刮刮油。现在我只听到我锅里的肉咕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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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。谐音梗活该孤独。不，我孤独是因为他们都低头都在玩手机。我曾是一刀压轴的硬菜，混到现在真的很菜。爷爷，哎呀，二姐，人家好不容易酝酿出来的情绪啊。二姐，你是不是忘了什么？没有吧，小时候年味是期待，期待年夜饭的四盘八碗，期待新衣服的五颜六色。可如今呢、啊、我们把日子过成了年，却少了期待，淡了年味。可福气呀、啊、其实一直都在，或许我们走得太快，忽略了他。六叔，我看过前面的，这怎么还是个填空题啊？趁过年去好好过个年吧。趁过年七天睡到自然醒。趁过年做个新发型，好好休息一下。好，回家割个双眼皮，加个班吧。好好吃个团圆饭。趁过年多跑几单，多挣点钱。我们想拍一张全家福。我要帮父亲睡觉，把缺的觉都补回来。趁过年去旅个游。我想学校做饭，这次我妈生病在家，我不会做饭，打个视频和父母一起包饺子。趁着过年回家相个亲，说是已经给我约了8个了，呵呵，好开心。趁过年找个女朋友吧，回去结个婚。趁过年大家一定一定要来福建玩哦。回家看爸妈跟小孩子嘛。我要减肥，虽然不太可能。我也没什么心念，只要大家健健康康平平安安就好了。趁过年要多收一点压岁钱，去外婆家放烟花。今年要吃好多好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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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多好吃的。哦，这个我懂，趁过年去放开吃不想减肥的事情。你看吧，小郭，福气呀、啊、真的一直都在身边。二姐，我感受到了。嘿嘿，我们闻到了。到点了，我去慢炖了。从今天开始，锅炒你我他，福气到万家，我今年一定能如愿。